大家好，我是营养师谢一芳。我今天要教各位一个简单的，就是红茶冲蛋或是老茶冲蛋就可以，就是说一个咳嗽的小偏方。那我们所需要材料有哪些呢？茶包哈，我想大家比较繁忙，现在用茶包就可以，2个茶包，然后一个冰糖，然后呢再2颗蛋。好，我现在赶快教各位怎么做哈。首先我们把水煮滚之后呢，我们把茶包放进去，让它煮一下。那要煮几分钟呢？其实大概煮3到5分钟会最好哈。好，对，先把茶包放进去。好，在准备的过程当中呢，我希望茶包不要好。那我们这边呢，另外一个锅子哈，我们要准备另外一件事情。好，那我们这锅子呢，我们先用旁边有热水把它加热，然后先把2个蛋放进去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在茶包里面呢，我们还可以加冰糖哈。冰糖一定要加进去，茶包煮一半的时候把冰糖加进去，让它煮溶来。OK， 那这时候我们不用管它。好，那另外一个锅子呢，我们把蛋打进去。那你看我这边是隔水加热，我下面把它弄一些温温的水。那为什么要这样子？因为这样子的话蛋会比较快熟哈。然后呢，到时候它蛋花的味道会比较好一点点。OK， 好，我们现在等它时间，让它冲进去就好了。好，那在冲的过程当中呢，我先跟各位讲为什么要用这样做。好，那最主要是因为它里面呢是有一些蛋白质的关系，那事实上对我们身体是有帮助的。那再来就是因为蛋里面含胱氨酸，这个胱氨酸呢能够帮助我们排痰，就是 NAC 的效果。那茶为什么煮过呢？因为煮过茶里面含有茶碱，茶碱就跟我们就是喷气喘的药，其实它的效果一样哈，能够让我们比较不会那么紧哈。比较能够放松，好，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其实这个虽然是我们家的老偏方，可是呢，每次只要咳嗽的时候呢，我们都觉得说，好像都蛮有帮助的。所以我介绍给各位这个叫做老茶冲蛋啊，或是红茶冲蛋啊，都 OK。好，我们现在煮一煮哈。其实你们如果时间够的话呢，你们可以煮久一点点，大概让它煮水变成一半哈，大火煮一半，就是因为要把它的茶碱煮出来。OK。那我们现在蛋呢，不知道各位看得到没有？哦，把它拿过来一点哈。好，大家可以看我怎么弄哈。现在应该是比较清楚的。OK， 我这蛋已经打散了，对不对？那我这茶呢，已经煮得很滚了，我就把它放进去。好，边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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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OK。不要把它煮到完全熟，完全熟那个味道就没有说很好吃。这个大概70、80度的话，应该所有致病的菌应该都已经杀死了哈，但是它也不会完全凝固。好，就是这叫老茶冲蛋，大家看到没有哈？然后呢，什么时候喝呢？你可以睡前喝，或是晚上喝都可以哈。就是其实我觉得它的味道其实是蛮好的，我试试看。真的很好喝，而且我非常喜欢喝哈。不过喝多会胖。OK， 大家了解了吗？好，今天的红茶冲蛋、老茶冲蛋就交给各位喽。这是我们家的咳嗽的一些祖传秘方，其实是蛮有效的。尤其最近 Omicron 大家咳得很厉害，而且觉得肺都快咳出来了，那你觉得好像有点根一直没办法断根的时候，你不妨试试看，至少可以补充蛋白质，而且蛮好吃的。OK。